我们很高兴请来我们这个常驻嘉宾邓总。好长时间没见了，是跟张总啊。我们今天主要是探讨一下今天啊，房地产的事情。像专业人士啊，您做这个房产这块做20多年了，想跟您请教几个问题啊，也是带着粉丝朋友们的这个问题啊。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啊，TD 银行啊最近啊做了一个预测，好像有很多专家在那预测说，这个2025年啊，房产的价格要增长8%。您的看法是什么呀？对，最近呢，其实有很多利好的消息啊，尤其就是12月份不是降了0.5嘛，市场呢在12月份呢没有太大的变化。因为正好就赶上圣诞节了，然后那个元旦了。因为加拿大人呢是有这样一个习惯，只要圣诞节还没到圣诞节，从12月份就开始要准备出去旅游了啊，所以很多人呢都出去旅游了。但是到今年年初我就明显能感觉到市场活跃了。是吗？因为我们公司的经济，假如说像去年有些 listing 挂出来，房子卖不掉，或者看的人也很少的。然后呢，后来他们去年就有的就把 listing 干脆就从市场上撤下来了。那现在年初呢，就陆陆续续呢又都上市了。上市以后呢，反响非常好。不管是租房子，很快租出去了。然后卖房子很快接到 offer 了。就是跟去年的情况呢，就是有很大的不同。因为我们在市场第一线就感觉到这个市场这个脉搏还是很明显的。春江水暖鸭先知。对。是现在比如说 TD 银行预测涨8%，我一看了，就是有的部门呢可能还预测说可以涨10%。我觉得都是有可能的。也许比这个数字还会更乐观。因为呢，现在这个涨幅主要是要看你是跟什么时候比。如果跟去年同期比的话呢，一定会涨。因为去年是我做地产这20多年来，去年是最差的一年。就是房地产的整个的交易啊，还有这个市场这个活跃度啊，是最差的一年。对，所以说比去年涨8%、10%是很容易的事情。非常容易的事情。但是如果说你跟最高峰的时候，比如说我们前10年吧，有2个高峰期。一个高峰期呢是2017年。那时候是一个高峰期。然后呢，疫情期间2022年也是一个高峰期。所以呢，如果跟这个高峰期比的话呢，现在还达不到那个水准。就是今年即使涨了以后，也达不到那个最高点的那个行情。也就是说，跟一个比较的对象是去年的同期比涨8%，这种可能性是非常大的，甚至可能超过这种可能。应该是，尤其多伦多地区，因为相对活跃嘛，我觉得会超过，有的地区应该都会超过这个10%。去年同期的水平。对。那跟高峰期我也觉得根本没法比，高峰期那简直太疯狂了。对，高峰期那个呢，也属于一个不太正常的一个现象。我也认为。但去年这个下跌呢，也是有点太快了。也是太快了。对。那主要什么原因呢？向您请教一下。一个呢，就跟利率肯定还是息息相关的。那去年这个下跌，你也知道，你连续涨息涨了10几次，这个市场就哗啦一下子掉下来了。这个还是最重要的一个因素吧。对，利率是一个主要。利率是一个最重要的因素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人们这个购买力的问题。因为在经过这今年疫情以后大家的购买力是下降了。就是很多人，你现在除了付房贷，然后能维持个基本生活就很不容易了。对。所以大家对买房这个欲望呢，也相对就减少了。尤其呢，就是政府陆陆续续出台了这么多政策以后，其实都是在打击房产的。那大家呢会感觉到这个房子确实是用来住的，不是用来炒的。那大家呢只是有刚需的人。我需要买房的人，我需要买房结婚，或者是我刚刚走入社会，然后我需要买个小房子来生活的话，基本上是刚需房这一帮买家呢，他还是会入场的。但是对于投资人来说呢，他们现在他不会轻易入场了。或者说以前有很多投资房的人也在陆陆续续在抛售。所以造成了市场的这样的一个极度的一个消极的一个状态。我也听有人做这样的一个预测，说这个加拿大多伦多的房产不会涨很大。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个现在收入没有改善，失业率很高，这个您怎么看？是不是也是一个负面的抑制这个肯定也是，就是
房地产是肯定跟经济形势也是息息相关的。那整个的加拿大经济，大家也都看到了，这几年确实是半死不活吧，可以用这个词来说吧啊，好像呢现在也还没有看到一个就可以飞速发展的一个动态。那如果经济那个繁荣的话，我觉得可能真的就是变成美国第51个州。最近老议论这个第51个州这个热点话题啊。是。这我觉得是开玩笑。也不一定。所以呢，我自己在这想哈，就是说，当然就是说你那个把一个国家给吞并了，这个确实还是有难度的。但是加拿大的这个地理位置还有这个经济这个依赖性啊，对美国的依赖性哈，其实这个是我觉得不是不可能的。那就是说理解上来讲，是不是就是我们这个话题是不是有点远？但这个话题跟房地产也相关。对，相关的，绝对相关的。是的。如果真正的并入美国的第51个州，可能对普通老百姓是有好处的，说不定啊。是非常有好处的，就是经济上非常有好处，对人民的生活水平提升各方面都是有好处的，就是有百利无一弊。但是唯一的一个弊端就是你失去了国家这个名字了。但是啊，我觉得也许就是说整个的变成51个州呢，也许暂时来说还不太可能。但是呢，有可能会变成另外一种模式。假如说变成北美的一个联盟啊，或者是一个经济共同体啊什么之类的，但是呢，会弱化加拿大国家这个概念。我挺认同您这观点的。对，这个有可能是从经济层面的变成第51个州，名义上还是加拿大。对。